那一条。白色上衣男子鬼鬼祟祟蹲坐在路旁水沟盖前，还不断四处张望，难道是在做魁星事？不能倒啦。原来他偷偷把废油和食物残渣倒进水沟里，更夸张的是被人当面制止还不听劝。整个水沟里面都是废油渍，让人看了觉得好恶心，而且还不断散发浓浓的恶臭味。民众气得在社群发文控诉台南这家便当店业者疑似乱倒废油和厨余，造成环境脏乱，蟑螂和老鼠四处乱窜，当地住户不堪其扰，但老板出面澄清，他不是我们员工，他是来做回收的，如果炸过了油，就是如果我们敢过滤，就可以放到就是一个储存桶。老板喊冤，强调影片中的白衣男子不是自家员工，而且废油回收都可以卖钱，没有必要去破坏环境。正常的情况之下，如果这个油真的太恶心太脏了，我当然也是由他们做回收，是他们回收负责回收这些废油。同仁至现场时巡查水沟，我发现无明显污染及脏乱之情势。接获通报的环保局到场稽查，并没有发现任何脏乱，后续会不定期进行稽查，如果查证违法，将依废弃物清理法处以6000元以下罚款，便当店必须要为污染环境付出代价。经纪人邱一宁、黄义轩采访报道。